看叶子都枯萎了，不好拍，走吧。你这样拍背景太乱了，退远一点，改成三叉拍照片就好看啦。唐艺术，三叉，哎，被你干净了，真的好看啦。你这样拍太近了，不好看，推到后面去，用这个树干做前景，画面就好看啦。哎，真的好有层次感啊。哇，我真漂亮。不是你好看，是手机拍的好。我知道这是一家沙特哈苏全焦段拍摄系统，拍拍我的一对自如。你过来，我们拍个三大树纪念。你长得像个梧桐树，块头太大了，拍不了啊。这样可以了吗？